哈雷尔、路威和坎53分。快船大胜送火箭3连败，火箭主场对阵快船，保罗解禁复出，哈登因伤缺阵，安东尼第一次进入首发，哈雷尔拿到生涯最高的30分。快船133比113大胜火箭，火箭开场手感不佳，卡佩拉2投2中，其他人9投0中，火箭在半节时间里只得到4分。好在快船也是狂打铁，只拿到6分，安东尼命中3分，接着篮下打进，随后又中2记3分，他在本节贡献11分。路威替补登场4分钟砍下11分，快船首节31比30领先。第二节路威仍旧疯狂输出，带队打出8-0取得领先，哈雷尔也肆虐篮下，哈里斯最后连得5分，快船单节轰出39分，命中率 72.2%， 以70比61领先。快船命中率 56.8%， 三分11中6，发球24中22，加里纳利13分，哈雷尔13分，路威7投6中得到19分。火箭命中率 38.5%， 安东尼14分，保罗7投1中7分5板4助攻。第三节安东尼、戈登、塔克的3分将比分追至72比73，但哈里斯、布拉德利3分回应之后，哈里斯连得5分，哈雷尔更是如同奥尼尔一般肆虐火箭内线，快船3节战罢96比83领先。第四节哈雷尔和新秀吉尔吉斯到亚历山大打出11-0开局，分差扩大到24分，比赛早早失去悬念。安东尼24分，保罗12分6板8助攻，卡佩拉14分15板，塔克2分6板3助攻3段，戈登10分，哈雷尔30分6板，路威23分，特奥多西奇8分7板5助攻，加里纳利16分，哈里斯15分9板，布拉德利14分，